好，来关心美股的时间了。美股今天呢，主要的指数开低，美元逢低反弹，而非美货币的部分呢，汇率下修，四大风险性资产普遍下滑。今天我们很开心，持续邀请到芝加哥商业交易所的讲师汪永明老师晚安。老师，美股收走开盘啊，一样，今天看盘重点交给您。好，我想今天主要还是在美国的联准会比较鹰派一些啊。那无论目前的通膨指数显示如何，那鹰派的言论还是没有下滑哈，所以看起来今天大家投资银行界本身对美元指数就产生了一个逢低反弹回去买美元这样一个决心。那也让四大风险性资产，包含外汇、债市、股市、原物料这四大产业四大风险性资产，今天普遍下滑，非常听话哈，美元一上来，大家一起跌下去了哈。那非美货币的跌幅算是比较重的呢，包含了这个英镑欧元当然今天午盘的时候一度跌破1比 1.1 前几天欧元涨上来已经涨超过1比 1.1， 今天又跌破了跌下来了。那盘面最强的目前还是英镑。那债市部分呢，没有意外继续下跌。债市除了连续下跌之外，目前一直在低档盘旋当中，包含欧债也好，美债也好，目前还是持续的在下修当中所以只要在升息循环里面，还是提醒投资朋友债市、债券连国债都在跌的，公司债更是暂时先不要碰。那么原物料价格方面，今天的黄金一度跌到1980大家如果有印象，之前还在2060要挑战历史新高级别，结果没想到美元一上去马上跌的幅度非常快它的相对速度非常的高，跌的速度非常的快。那目前呢，稍微再回到2000附近在上面附近游走。那么白银、白金、铜这些工业金属跌幅也大概在1个百分点左右。那原油的部分今天跌幅也算是比较大的今天从一桶前两天在83块钱，今天跌到79块钱附近跌幅虽然在1个百分点左右，但是至少对于联准会而言，这达到一个蛮大的政策的指标，因为原油是工业之母大部分的所有机器都要烧原油的所以只要原油能够控制住，对后端的通货膨胀物价而言，其实都是会有一些抑制的效果。那么农作物价格呢，今天涨跌幅度就不算大了那亚股方面日本首先终止了连8涨虽然还不错，今天还是小跌52点但至少因为对美国现在有点观望，有些资金又撤回美国去买美元，所以对其他全球的股市而言，当然就会产生一个压抑的效果。那今天日本也好，今天跌了52点。那主要是金融类股走强，科技类股涨多休息，金融类股已经连涨好几天了我们前几天有跟投资朋友提到日本的科技类股连涨了8天，今天稍微休息一下，反而是今天的当地他们在地化的金融服务就稍微走强一点，所以两相抵消之下，今天只跌了52点。那么中港股市呢，今天也跌了1.7个百分点左右各类股表现都不算太好，不管是科技类股、银行类股，大致上都在平盘以下游走所以今天整体中港股市算是表现比较差的。而欧美股市方面，主要因为美国企业再度传来裁员的消息包含 Meta 也就是 FB 的母公司计划大砍4000个人力，而亚马逊这个电商王国今天也在宣布要裁减部分广告这个部门的员工。另外迪士尼也打算在下周裁员数千人所以有了这些大型集团裁员的消息出来，投资朋友的信心当然就比较薄弱一点所以今天道琼、纳斯达克、S&P 开盘之后一直都在平盘以下游走，跌幅虽然不大，但是都在反映目前一方面美元鹰派，二方面产业裁员所以这两个负面消息的影响，让今天的整个指数都在平盘以下。那么相对比较强势的呢，就是 Adobe 跟 Amazon 这两档股票这个因为裁员的关系反而股价能够维持在平盘以上这 Amazon 也是透过裁员控制整个支出的状况，所以还能维持在平盘。那相对弱势的包含 Netflix 跟 ASML。Netflix 因为今天公布财报的关系目前可能没有达到投资银行的预期，所以大概跌幅在4个百分点左右。那 ASML 的跌幅也在3个百分点上下。那 ASML 对台湾的半导体产业联动是比较密切的，所以今天要密切观察 ASML 的走势。而标股方面呢 ，LSXMB 很难念，这个很长的 LSXMB 第4度站上我们的盘面登上我们的版面，今天再涨20个百分点因为这两天美国这个历史级别的最大型的火箭 SpaceX 有一台这个最大的火箭就要发射所以相信对未来的太空科技、太空产业、太空商业会有重大的影响。所以这档太空发射的收音机连涨4次每次涨个20几个百分点，相当的厉害所以我们相信人类未来
在太空产业上头、太空商务上头是蛮有机会的哈。投资朋友不妨多关心类似的产业。以上是美股的分析，我们把时间交还彭烈主播。好，另外我们来关心一下台股的部分啊。台股今天呢震荡翻黑，电子权值股涌现了卖压，而传产跟金融走低，只有观光跟生技类股等等的中小型股呢逆势上扬了。中小台股下跌了98点，收在15770点。老师，台股最近差异好像有一点点大。前几天呢，可能大家还有点印象连涨了几天，但是从昨天开始一连都是收跌的，这样的变化是有什么样的原因吗？对，我想今天最重要的当然还是走美元啊，尤其是我们刚好提到像阿斯摩这样的公司啊，对台湾的半导体产业都会有很大的影响，因为主要的资本支出都会跟阿斯摩去订光刻机嘛，所以假设它的股价跌了，是表示我们对它的订单变少了。那我们对它的订单变少了，是不是表示我们自己后端的订单也变少了哈？所以半导体产业今天可以说是遇震乏力哈。那包含台积电、联电跌幅都在1个百分点上下，联发科也是一样，跌幅在将近2个百分点。而航运类股也是一样，海空运都遇到乱流，整体下滑。那金融类股也是一样啊，但金融类股其实之前已经有涨了，今天稍微下滑，其实就主要就反映我们在之前一直提醒投资朋友，国内的金控啊，持有债券的部位算是大的啊，所以只要国外的债券跌，或多或少都会影响国内金融机构的资产品质，因为我投资国外的债券，国外债券跌了，就表示我整体市值也就会下滑啊，所以金融类股的低迷是我们可以预期的。那整个盘面当中啊，相对强势的是观光跟生技啊，那这两个产业外资琢磨的就比较少，所以我们可以这样假设，今天尤其从新台币汇率可走贬可以看得出来，今天成交金额在2500多亿元，但是呢，新台币汇率稍微微幅的贬值到30.56啊，在跌幅在在一角左右，也就表示有一些外资提早的获利了结，回去买美元了哈。所以今天的观光跟生技的族群能够涨上来，也可以说是国内的投信主要去接棒了哈。那所以这里面类股红彤彤，包含2727的王品跟2739的寒舍亮灯涨停，尤其王品厉害了哈，疫情前不到100，现在300多块钱，还可以连续创下新高，相当的犀利。那么生技类股的1760宝林富锦呢，今天也是亮灯涨停啊，所以这两个族群过去我们都知道，因为它比较中小型所以很可能是国内的投信法人把一些电子族群的先去化掉，所以卖压集中在电子类股，那集中起来来拱生技跟观光族群因为这些中小型比较容易脱市，也比较容易把价格做出来我想投信都比较容易去这样去调节自己的资产。那电动车产业我们之前讲过好几天今天大概整体都是熄火，但是1529的乐视绿能以及822的宝一还能够维持在平盘以上，算是相当的不错。特别是让宝一在我们节目中出现非常多次，现在简直就是标股的代名词它名字也很赞宝一总队这个现在变成多头总司令了好，那么个股观察名单当中，我们昨天做一个比较大的变化，包含3588通家、6509的聚合3027的盛达、3380的明泰以及4566的时硕，今天都不错，都逆势上扬虽然今天大盘跌，我们的这个个股观察名单虽然刚出炉的，但是今天普遍都还上扬，所以我们就持续在观察当中。那么台股目前跟国外联动比较密切，各产业有好有坏，还蛮明显投资朋友要谨慎投资。那以上分析提供投资朋友参考。下载镜新闻 App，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尽善尽美，尽好新闻。